还是有客人，当然台北还没去啊。我看到了海上一个个的本来呢那个外星人和兵啊，希望我们再往南点走，然后看着我们也没多少时间了所以呢他们迎过来，在那边建议建议他的路上开断了，然后呢，然后呢以后有机会我们再过去以后有机会再过去好，知道了，好了，明天过去，明天过去，定了啊。